大家好，好，你们经常问我这个人是谁，他有时候我回家的时候，他会和我一起做直播。那今天我要问他五个你们最经常问的问题，第一个就是他是谁？爸爸。对，这就是我的爸爸。第二个问题，因为他的这个胡子有点个性，是吗？所以你们经常会问他这个胡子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真的，对，他就是真的。第三个问题，这个胡子是长的多长时间？6年，对，这个胡子是长的6年，他2014年就开始长胡子了。然后下一个问题，包括我，他有多少孩子？刘海。对，他有6个孩子，一共有6个孩子。最后的问题可能是你们对这个问题最有兴趣，是吧？这个问题就是，如果他的一个女儿会嫁到中国，找到中国的老公，然后在中国定居啊，他会不会有意见，还是会觉得比较好啊？哈，对，所以爸爸没什么意见。他说，如果这个中国人真的爱他的女儿，可以保护他。那就好啊，谢谢各位姐姐看了我们的视频，拜拜。拜拜。